故事：小熊的森林环保清洁日。在郁郁葱葱的大森林里，住着一只名叫小熊布布的棕熊。布布可不是普通的小熊，它有一颗金光闪闪的爱心，总是乐于助人。无论是帮松鼠阿松找松果，还是替兔子小白修胡萝卜篮子，布布总是第一个冲上前，挥着毛茸茸的小爪子说：“包在我身上。”森林里的朋友们都爱他，觉得他简直是森林的爱心超人。这一天，布布像往常一样哼住自创的啦啦啦，森林好快乐小调，准备去河边找点甜甜的蜂蜜当早餐。可刚走到半路，他就踩到了一块黏糊糊的东西，低头一看，哎呀，一个空空的果汁罐头，旁边还有一堆薯片袋子、塑胶瓶和乱七八糟的垃圾，堆得像座小山。布布皱起眉头，嘀咕道：“这是谁把森林当垃圾场啦？我的蜂蜜之旅都被这些垃圾破坏了。”布布环顾四周，发现垃圾越来越多，树枝上挂住塑胶袋，像奇怪的风筝。小溪里飘住破袜子，吓得小鱼们都躲起来了。就连老乌龟托尼的壳上都莫名其妙粘了个泡泡糖。布布气得鼓起腮帮子，但他转念一想，生气是没用，我得做点什么。森林是大家的家，垃圾得大家一起来收拾。于是小熊布布决定组织一场森林环保清洁日。布布先跑去找他的好朋友松鼠阿松。阿松正在树上数他的松果库存，听了布布的计划，眼睛瞪得像两颗大松果，说：“清理垃圾吗？那我得放下我的摘松果的事业吗？不行不行，太麻烦了。”布布笑嘻嘻地说：“阿松，你不是最爱爬树吗？那些挂在树上的塑胶袋，只有你能轻松摘下来，你是我们的树上飞侠。”阿松被夸得尾巴一翘，立马拍胸脯说：“好，算我一个。”接着布布找到了兔子小白，小白正忙住啃胡萝卜，嘴里塞得满满当当，含糊不清地说：“布布，我得吃饱才有劲儿干活呀。”布布灵机一动，掏出一根超级大胡萝卜说：“小白，清理完垃圾，这根胡萝卜就归你了。而且你挖洞那么厉害，埋垃圾可是你的强项啊。”小白一听，胡萝卜都不啃了，蹦起来喊道：“好，成交！”最后布布去找了乌龟托尼，托尼慢吞吞地说：“布布啊，我走得慢，清理垃圾我可帮不上忙哦。”布布眨眨眼，狡黠一笑说：“托尼呀，你的壳可是森林里最坚固的垃圾车，我们把垃圾装在你背上，你慢慢运到回收站，怎么样啊？”托尼一听，觉得自己像个移动的超级英雄，乐呵呵地点头说：“好，这个主意好。”清洁日当天，森林里热闹极了。布布戴上他心爱的红头巾，拿着一把小扫帚，像个小将军一样指挥大家。阿松像猴子一样在树上窜来窜去，摘下塑胶袋还不忘耍几个杂技动作，逗得大家哈哈大笑。小白挖坑埋垃圾，干得热火朝天，嘴里还哼哼住：“挖呀挖呀挖，垃圾全埋啦。”托尼背着满满一壳的垃圾，慢悠悠地走住，嘴里嘀咕道：“这可是我这辈子背过的最重的东西哦，比我的冬眠床还要重哦。”可就在大家干得热火朝天时，意外发生了。一只狡猾的老狐狸福克斯突然跳了出来，挡在布布面前，阴阳怪气地说：“我哟，小熊，你搞什么清洁日呢？这些垃圾是我收集的宝贝，我要用它们建一座垃圾城堡，当森林大王。”原来福克斯一直偷偷把垃圾藏在森林里，想用垃圾吓跑其他动物，自己霸占森林。布布气得小爪子握紧，但他灵光一闪，笑眯眯地说：“福克斯，你的垃圾城堡听起来很酷哦，不过呀，森林这么美，垃圾城堡会不会有点不搭呀？不如我们一起把垃圾分类回收，
建一座真正的森林乐园，里面有滑梯、秋千，还有你的专属宝座。福克斯一听专属宝座，眼睛都亮了，挠挠头说，哎，听起来不错哦，那我加入你们。于是福克斯也加入了清洁队伍，他跑得快，专门负责把垃圾送到回收站，还不忘炫耀说，看我这速度，森林第一快狐。大家齐心协力，垃圾被清理得干干净净，塑胶瓶被送去回收，废纸被做成新纸张，连泡泡糖都被小白挖了个坑埋了。森林恢复了往日的美丽，小溪清澈了，树枝上挂满了鸟儿的歌声，老乌龟托尼的壳也终于摆脱了泡泡糖的纠缠。清洁日结束后，布布和朋友们在河边举办了一场环保派对，阿松表演了树上杂技，小白分享了胡萝卜大餐，托尼当起了 DJ， 慢悠悠的放音乐，连福克斯都献上了他的垃圾城堡设计图，当然现在改成了森林乐园设计图。大家围着篝火又唱又跳，笑声传遍了整个森林。布布看住这一切，心里暖洋洋的，他悄悄对天上的星星说，森林是我们的家，只要大家一起努力，它会永远这么美。星星眨了眨眼，好像在说，布布，你真是个了不起的小熊。从那天起，森林里的动物们学会了垃圾分类，爱护环境。每次有人乱丢垃圾，布布就会挥着小扫帚，笑嘻嘻地说，嘿，注意了，垃圾可不是森林的装饰品哦。而福克斯呢，他成了森林的环保大使，每天巡逻，检查有没有垃圾，还得意地说，我可是从垃圾大王变成环保大王的狐狸。就这样，小熊布布和他的朋友们用爱心和笑声让森林变得更美，也让彼此的心靠得更近。森林环保清洁日成了大家每年最期待的日子。小朋友，你喜欢故事里的小熊布布吗？如果喜欢，欢迎大家评论点赞，记得打开小铃铛，这样就不容易错过更新的视频哦。谢谢，下次再见。